天吃红烧鲫鱼啊，还有这个酸辣生姜。炒了个西红柿炒鸡蛋，
哦。维诺，你不要搞好不好？毛维，好吧。
这个男的咬啊。今天我们吃脱骨虾的无骨鸡爪，一罐两斤，但是我这个放弄了一些啊，没有两斤。还有微辣、中辣、重辣。去骨留筋，现做现发。我自己放了一点黄瓜。好肥哦，
咱们吃这是中的。能吃辣的吃，吃重辣更过瘾。再吃一个，最后一个，拜拜。